一起开设嘛，晚上八点，这个会议上面根本就没有你花东连线呐、啊，自己爱来嘛。对，就是很莫名其妙。其实我真的觉得，如果他真的把这当一回事的话，你其实，在登台，在南投登台之前，你就应该停止啦。有什么浮选行程非去不可呢？你就应该回台北去准备一级开设啊。因为确实礼拜天的时候，如果大家还原一下当时的心情，都觉得说，哇，从礼拜六开始一直震，好像可能还会有再更大的地震，那怎么办呢？你就应该走啦。你把浮选行程走完之后，人又不见，你到四点钟结束之后，你一路是你有行政专机，你有专车开到，你四点钟到八点钟这四个小时，你跑去哪里了？你跑去哪里了呢？为什么还要叫人家从六点钟等到八点呢？而且我为什么讲，这又讲到刚讲的，说2018年的既视感，因为什么事情都很像。2018年还记得吗？在选前10月多的时候发生那个普悠玛事故，不是太鲁阁，是普悠玛在宜兰高速过弯的时候翻车出轨，造成18人死亡。那时候呢，还记得这个新闻吗？我不知道秀芳姐记不记得。那时候第一时间，马英九人在宜兰浮选，然后他跑去医院探视伤者，还被民进党狗干一顿，说关你屁事啊！就关你屁事。然后呢，赖清德那时候是行政院长，傍晚7、8点的时候，大概也到宜兰去看灾了，也到宜兰去看灾，也到是去探视伤者什么什么的。蔡英文足足等了13个小时，隔天早上7点才出现在那个灾区现场。宜兰呢？宜兰呢？你那13个小时你又在干什么嘞？马英九都被你们民进党狗干一顿，然后他去关心伤者，那你真的当朝的现任的总统，你人跑去哪里了？就13个小时，我真的不知道。花莲看灾也是3天后才来啊，对，所以我就不能理解他到底在想些什么。隔天难道不行吗？他到底想些什么？他到底在想什么？他到底是不是一个你知道一个雷龙？他是不是其实脱掉了一个辣台妹的外衣之后，就是一个活生生的两只脚走路的雷龙？就是你敲他的尾巴，他可能3天之后头才会说，哎呦，有感觉。所以我觉得就是既视感，民众都会放在心中的。你当年那个也是被骂，然后呢，你怎么会隔13个小时就在宜兰呢？然后呢，现在又来了，你隔3天才去看灾，然后呢，你4个小时消失不见，然后让第一线救灾的首长在那边等你，你甚至不想跟他们说一句话，你只想让他们成为你这个记者会，你这个中央开设的背景。这些事情民众心里面都有一把尺的、啊。没有，他后来道歉啊，然后告诉大家是连线作业疏失啊，工作人员出来是谁？没有，我觉得这种没有什么疏失好讲的。你疏失个屁，你人在现场啊，你人在现场啊。对，人家首长也在现场，就是按个钮而已、啊。这件事情就是你不想跟他们讲话、你也觉得他们不需要讲话，不需要问他们需要什么，不需要问他说中央可以帮你们什么，因为你人就在现场。这件事情这个道理就像什么一样？这个道理就像是陈时中，你人就站在那个马桶上面去看四叉猫大便，所以你没有机会推给幕僚说，哎呀，这幕僚的创意是有一点过头了，因为你自己演的。所以蔡英文同样是你自己是这一出戏，这是荒谬的政治剧、政治实境秀里面的主角，所以你不能推给任何人。今天消防署没有安排这个脚本里面没有写到说，哎呀，要跟这个第一线首长连线，没有的话，你想不想啊？你想的话，你就说我想要听一下这个饶县长，我想要听一下徐县长有什么需求。这个，但是你没有啊，这很平常啊，一定会这样问的。所以你就不能怪人家，你就不能怪人家说人家的幕僚疏失啊，所以他这个没有安排这样子的一个流程。你可以说你要啊，你说你要的时候，消防署跳出来讲说，哎，总统万万不可啊，会这样吗？所以你不是莫名其妙，你凹什么凹嘞？来，哇哩嘞，你好大哈！周玉蔻给我们蔡英文总统下达的3点指示啊，今天看了真的是惊呆了。周玉蔻没有错了，新闻界的老前辈，他曾经在新闻界呼风唤雨啊。那个时候呢，我们看到现场很多人也许曾经被他带过，那他呢真的是很大的口吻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他的脸书好不好？因为今天蔡英文要去见证言嘛，那周玉蔻之前不是把证言把人家慈禧骂得一塌糊涂吗？所以既然总统要去，他是不是很生气？所以呢，他给我们蔡总统下达了3点指示哦啊。蔡总统第一点，蔡总统今天见到证言法是一定要跟证言说，慈禧执行长严伯文胡言狂语，搅动政治，影响证言形象啊。第一点一定啊。第二点，蔡总统必须提醒证言，慈禧亲共。慈禧证言不知道慈禧亲共，所以蔡总统要提醒他，你们亲共哦，中共自己人角色已经引起台湾民众的反感啊。第三，蔡总统也应该哈面见证言，慈禧迫于中共压力哈下架了这个质子之心的连续剧，践踏资深自公8888等等，协助中共消灭哈台湾历史的决定，必须修正。你看到他的用语有没有？一定、必须、应该、必须啊。
韩冰怎么看啊？周玉蔻给我们蔡总统下达的三点指示，蔡总统你收到没有？我觉得我的老长官的中文能力有的时候有点需要加强。我们回到刚刚那一张好不好？回到刚刚那张来导播。大家看哦，他第三点是蔡英文总统应该面见政言。嗯哼，面见是下对上。对，是非常明确。他如果是平辈用劝告证言就可以，你用面见表示蔡总统比较小啊，证言比较大啊，所以你认为证言比蔡总统大吗？所以你认为他真的是上人吗？所以我真的有的时候真的觉得他很好笑。那我跟大家保证，我敢赌10000块鸡排啊，蔡英文一个字都没提，真的一定的嘛？他神经病，他照着去跟证言讲这个，你觉得他有病吗？我真的觉得很好笑。对，但是我觉得第二点也很好玩啊、哦。他言下之意就是证言都不知道慈济亲共嘛、哦、所以蔡总统要提醒证言，哎，你们是亲共的哦，你不知道哦。那我就觉得很好笑。假设慈济真的亲共，慈济是中共自己人，嗯，那现在蔡英文跑去见他，这叫通匪吧？对啊，不是吗？那应该根据国安无法先把他抓起来，先把总统抓起来，然后再把慈济整个抄掉。嗯，不是按照你们这样的认定，我们 Coco 姐的认定的话，不就是这个意思吗？嗯，所以这真的是，老实讲啊，以 Coco 姐的聪明，我知道她也知道蔡英文根本一句话都不会讲。嗯，她是为了化解自己的尴尬。嗯，你懂我的意思吗？因为蔡英文现在跑，你都说慈济是中共自己人了，那蔡英文现在很显然不认为这样子，还跑去跟他见面，还去安抚他，那表示蔡英文认为你之前说的都是屁。对，我们顺便来投一下票哈，就说他说，特别是这个严伯文哦，他说严伯文胡言狂语，来投一下票，你觉得谁胡言狂语？周玉蔻胡言狂语，还是这个严伯文胡言狂语？我再问一下韩冰哦，他通篇是以蔡英文当主角哦，是啊，以前都是骂慈济嘛，对，骂慈济，叭叭叭叭去骂慈济。那不管怎样，今天他是对准蔡总统。我告诉你，蔡总统，你必须要怎样，你应该要怎样，你一定要怎样啊？所以这就是标准。你怎么看待这种气魄？这就是尾巴咬狗啊。对啊，尾巴养大就开始摇这只狗了、啊。那这只狗只好被他摇啊。那、这只狗还不敢吭声、啊。所以现在蔡总统管不住他，是吧？对啊，蔡总统现在见慈济证言，只好关起门来见啊。老实讲，要达到跟慈济和解，表示慈济并没有讨厌民进党，最大效益的做法应该怎么样？应该是开放记者联访。嗯。然后证言法师跟蔡总统坐在一起，然后两个相谈甚欢。嗯哼。这个效果不是才最好吗？是啊。结果你关起门来，为什么？因为很多话不能在媒体面前讲，就这么简单嘛。那当然，关起门来不是讲这些啊，关起门来是蔡总统去拜托证言法师不要生气。哎，但我都有点怀疑哈，是不是周玉蔻已经大到凶到蔡总统都有点忌惮？是。所以今天他跟证言这个，他如果讲了很多温婉的好话，这个周玉蔻会跳起来。是啊，你知道吗？如果他今天很开放式的跟证言讲了很多好话，然后民进党跟慈济达成和解，那。周姐怎么解决？那周玉蔻有大到这种程度哦，现在大到连这个啊，民进党有的时候不一定是大的问题，嗯，而是他现在有媒体，他又有节目、嗯，然后呢，他又性格比较豪放，嗯，所以呢，会突然之间不受控制，嗯，他噼里啪啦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就是一直这样弄，然后他一旦吃了秤砣铁了心，他会一直这样不断去跟你弄，弄完之后，也许不会产生什么效应，可是恐怕又有一些。又有一些政府的单位什么一些标案要出去，嗯，就是这样子而已。所以与其搞得这么麻烦，而且让人家看起来一副起内讧的样子，不如就关起门来讲算。嗯，那我觉得周姐也知道这个状况，所以她表面上好像是敦促蔡英文，实际上是给自己下一个台阶。你看，我都已经叫蔡英文这样做了，你看我才是正义的一方。可是实际上大家都知道根本就不是这个样子。事实上就是只要蔡英文去见。慈济其实基本上就是打了周杰的脸，就表示蔡英文根本不认同周玉蔻的话。我觉得，当然啦、啊，因为周姐现在她的想法已经跟一般媒体人是不一样。她现在我觉得对她来说，她的节目的收视率，她自己的事业能够发达才是最重要的。其他包括陈时中的选情，包括民进党的选情，对他都不是最重要的事。我们来帮大家来科普一下下喽。好，水神跟病毒细菌作用之后会还原变成了水哦。这个换句话说是完全不残留，也没有任何的污染。一天你就算使用上千次，也完全都不会刺激皮肤。小朋友、baby、儿童、孕妇完全都可以用。欢迎大家上快点购。